怎么这么傻，这么大雨还站在这儿还笑。你看连天都帮了。可以这样叫你吗？不许再赶我走，听见没有？怎么这么傻，这么大雨还站在这儿还笑。你看连天都帮了。进屋吧。你喝点姜汤吧，淋了雨别染了风寒。多谢。你头发还湿着呢，你帮我擦吧。我麻烦了。那你转过去。可以这样叫你吗？不许再赶我走，听见没有？夜深了，你早点休息，我先走了。此生的泪墨怎快活，
早。你倒起得早。习武之人习惯早起了。宋公子，雨停了，你今日还是早些回去吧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可能是受了风寒了吧。你不是习武之人吗？怎么身体这么差？宋公子，我在你眼里有这么傻吗？我不知道你喜欢我什么，可能是可怜以前的我，也有可能是你我已定了亲，我却留修大哥住在此处，而让你心生不满。不论是因为什么，我都要回答你，我是不会随你回去的。吃饭吧。这样凉吗？不行，不可以。你不是得做衣服吗？就这样凉。宋公子，我量好了。